顺利通过山坡沙地，台湾越野车神陈和煌远赴泰国参加亚洲拉力赛，所驾驶的车款是来自鸿海 Model C 改装，也是比赛创立29年来首度以电动车参赛。连主办单位的人员看了都惊呼连连，由于比赛需经过坑洞、烂泥、河道等地形，全长2400公里，平均高温达40度，原来 Model C 经过改装后也能克服艰困道路。 电车龙头特斯拉不能输。实测连子弹都打不穿，特斯拉旗下首款纯电皮卡标榜使用装甲车规格，强韧耐用，适应任何地形。入门款约168万台币，2023年开始交车。Experts said was impossible, that experts said would never be made. I think it's our best product. I think it's the most unique thing on the road. 看好是最独特的车款，但近期传出 Cybertruck 豪华版的库存太多，Tesla直接取消入门款的贩售，目前最便宜的是约305万台币的版本，最大对手比亚迪也进军电动皮卡领域，最大马力430匹，续航里程上看840公里。一家电动车的市场，因为它的这个电池啊等等都还是必须要仰赖那个中国大陆的一个这个电池供应啊，尤其是像比亚迪的刀片电池，所以说它的车子要能够跟比亚迪竞争，其实会是 比较辛苦的。根据调研机构统计，全球7月EV销量成长21%，其中中国年增33%，创下今年新高。中国品牌低价优势持续影响欧美传统车厂。三立新闻张庭强方向报道。